大家下午好，然后我杨华伦博士在这边跟大家祝贺一下，然后恭贺大家，这个亿威国际的家人们，在这个一个下午里面，正式启动我们的产品发布会，然后非常感恩过去的大半年的日子里面，拥有你们这个家人，才会促成今天的会议正式启动，然后也非常感谢。在过往的几个月里面，跟我们劳碌奔波、一起并肩作战的家人们，我们讲今天就是我们的第一个全新的里程碑，在我们讲中国整个市场里面正式启动。然后，当然在未来的日子里面，我更希望大家更积极的开发整个市场，把艾可劳产品带到全世界，把亿威商会传播给全世界。当然，在未来的日子里面，我们会不断推出一系列的课程。在这个商会里面进行培训，让我们的未来的代理更有素质，那同时呢也更有智慧的去进行我们的这个商业活动。那我也非常感恩我们的李总，然后还有我们的那个高总，他们不断的去开发市场，把亿威的理念传播给整我们中国的大陆伙伴。那当然在未来的日子里面，我也是非常希望在座的每一位，甚至是我们的亿威商会的经销商，不断的跟我们那个亿威商会一起来共创跟开发，使到这个平台做得更辉煌。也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面，大家不断的跟我们全力配合，把整个市场遍布到全中国，甚至是全世界。在这次的那个启动大会之后呢，我非常感恩大家在未来的日子里面，我们一起共创辉煌，感谢。